自动机弹枪由箱体和传送带两部分组成，它模拟真实的机设环境来设计箱体，使机消除陌生感，能够顺利入箱产弹。机下弹之后开启机器，机弹就会顺着清洁的草垫滚落到传送带上，再通过弹道传送到末端的托盘里，这样就大大减少了人工收弹的辛苦。